感谢上帝，鼓励咱的画面，有咱会当伫遮参加来敬拜，到啥？所以嘛，定爱讲，一礼拜发生的代志。我有一个警察有哦，拄啊排好好势，我来个一车，哇，无看到就甲撞落，就甲撞落，结果，上帝甲调，哇，有一个警察，不过咱佫看到即个羔羊，为着要洗迄个槽啊，迄个什物槽啊，电镀的，哇，结果死杀，伊想讲啊，不在。我去咧用一个爱因咧亲人吼，倒是讲伊个亲人安尼伫遐咧哭啊，所以牧师逐礼拜爱讲，咱的生命真正足脆弱。我有当足着体会，我感觉咱的生命真正足脆弱，足脆弱。莫讲啥物，你若爱行路不能干安尼去骹头安尼，这骹腹安尼，小可去揢着尔咧。小可揢着尔，你讲哎呀叫哇！你想看觅，迄种拄着死神的人，所以牧师爱讲，上帝佫留咱的话，所以咱逐礼拜，牧师就爱讲困得起床，你就爱讲啊，感谢上帝，感谢上帝。你咱的生活就唱即条耶稣的甜，你感动啊，耶稣的甜。虽然咱逐礼拜咱的生活里，牧师爱呼吁咱啊，咱即摆咱买20周年，佫要来咱即感恩节过，佫圣诞节，咱真正时间啊足迫，咱每年要20周年。但是我有当感觉上帝拢带领吼，虽然大家伫即个短时间大家安尼，大家拢真无闲啦吼。老实讲，拜五时啊，恁爱了解，有当时啊真少人伫即个所在咧唱，比如啊，大家拢大外向，但是，我所爱讲，你要有迄个心啊！你只要有迄个心，上帝互咱虽然是上帝好的比较歹的，歹比较好的。虽然咱大家安尼吼，但是你甲听起来，嘛是足感动啦，好啊！耶稣会听。我只要呼吁咱若拜五咱即摆是讲拜五甲拜六，伊个时间紧迫紧。你若以后来参加迄个唱歌的人，请你做伙来唱，拢袂要紧吼。拜五暗时8点，拜六暗时7点半，牧师姐会当安尼甲咱邀请啦吼。嘛袂记，今日是上帝所设立日子，所以咱就安怎？欢迎快乐。咱休息一下，咱就安怎？欢迎快乐。对，因为咱是啊有信心得救的人。我袂记的，你爱充满信心嘛。牧师常爱讲，你爱充满信心。你到今仔日，你毋是抽迄初信的，你到今仔日你已经安怎？一定要充满着信心，面对着一困难甲挑战。我讲有当时一礼拜我回去，我回去安尼，我感着，我随着安尼，祈祷上帝感着，拄礼拜了感着，伫迄个中间我经过毋是牧师就袂感着，袂拄着代志的，原来我嘛是拄着代志，但是牧师来讲，我定来提醒咱，你愈拄着代志，愈爱来敬拜上帝。来调记上，望上帝啊，甲你稍的，甲你扶持，甲你帮助。因为我一早起咧甲青年上迄个课的中间，我甲伊讲是足要紧，人无法度靠家己，咱一定爱靠主耶稣基督，因为耶稣基督是一个奥秘，咱免咱去发现，免咱互主点伫咱内底，咱点伫伊内底。牧师每一礼拜一直咧提醒咱。所以我是毋望你安怎，你的信心安怎愈来愈勇壮，愈来愈强。毋通安尼亲像迄个无信的，圣经讲咱毋通亲像无信的共款有无？连一点仔信心都无，你若信心有啥挂在即，移山倒海，我嘛袂记咱是一个人有信心啊！灵魂得救的人。爱好大讲的嘛，灵魂得救的人，咱是一个人有信心啊！灵魂得救的人，你爱相信你的灵魂得救。我咧讲咱的生命要求无一定，你今日看到你明仔载你无看到你，无一定咧。牧师要甲你讲，你是一个有信心、灵魂得救的人。因为感谢主，咱顶礼拜伫这时机真无好的中间，志明留落甲我伫边仔咧看伊咧，然后牧师啊，免烦恼，上帝拢替咱平凡。
拢总的15万，一工15万啊！啊，咱比个，咱就伫时机无好，伫个真无好的中间，伫即个景气真歹时无，总是上帝搁互咱比5年搁较进步。啊，你只会，这是你疗伤袂到。哦，当然，牧师来讲，有一个人努力伫背后咧甲咱支持，有一个人背后咧甲咱替咱带倒奉献。所以，咱的教会嘛袂记，咱所有奉献拢当做教会一切的需要甲欠。而咱明年，咱有迄个萨姆尔吼合唱团要来甲咱见证，吼啊，咱过来20周年，咱就足多的刊物，咱有迄个礼物刊物，吼等等要制作遮真济，咱需要。啊，甲咱港台有吼，咱的港台，咱的音响等等遮，咱所有奉献拢，逐年拢有报告咱知影，总是。嘛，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祈祷伫后壁，成就咱的帮助甲开朗。哦，所以咱免烦恼，真正咱的上帝是活我的上帝，忘袂记。啊，你的边仔人前来讲，耶稣听你，哦，耶稣听你。再搁一遍当今参加的祈祷，天父爸，阮感谢你，你是阮活命的主，阮要用心来甲诚心来敬拜你，我要用单纯的心来敬拜你。主，你帮助阮，拍开阮的心，阮会当明白你奥妙真理，也互你的罗牧所讲甲听的，拢白白着利益。安尼感谢祈祷，拢上过最后所用名来求，阿门。恁捌有看到走去马太安尼加关啊来遮礼数，但是你会知，咱几啊礼拜拢是啥物人咧替咱咧输，就是假面，上帝拢去批判咧。啊，我有讲啊，我搁一遍讲，为惊咱无来，上帝搁批判，你看咱上帝好像知影几啊个月，所以牧师爱讲，咱的万民教会上帝拢知啊。你茫无信心嘛？上帝拢知影你的欠过，你的需要，你就爱搁较认真来侍奉、奉献。上帝大赐福你，茫袂记的，上帝拢知啊。咱有牧师来到咱的教会经验，就太济上帝安怎带咱甲引带。无你讲你问遮袂，伊伫遐咧走找几十档啊，拢伫咧台北阿放着出来咧食。忽然间有一工伊走去咱遮啦。啊，拄好无老母马太拄落代志。啊，原来知影讲伊细汉就，伊个伫咧教会拢咧侍奉啊，吼，拢咧侍。感谢主，我起来，我嘛毋知，原来伊到底哇，感谢主及时的帮咱，上帝足早就来就批判好。啊，所以牧师搁咧讲伊足大的见证就是啊，恁伫遐会记哩，牧师伫遐咧讲伊咱的四周或者节。所以你伫遐信心愈来愈勇壮，逐工欢喜，快乐乐来到上帝面前，无烦无恼，所有的跨路，牧师甲你讲，你爱交代互上帝。你拄着困难、拄着问题，交代互上帝，互上帝来替你安怎担当，互上帝来替你保障。所以牧师定爱用罗马书，我即摆用伫迄个写罗马书12章第1节到第2节，你所在甲你讲啥？奉献做活祭，意思讲，甲规身躯奉献互上帝，烧起、烧掉去，有无？就是牺牲你的含你的性命啦，规个拢奉献互上帝，安尼才是啊，兄弟姊妹。牧师来到咱教会，我要强调的，我要努力说，嘛，咱每一人拢有即种的精神，我奉献做活祭，互上帝你。啊，这是上帝所欢喜的。你看罗马书12章第1节到第2节，这是上帝所欢喜，有无？叫你来学习这个世界。这是重要紧，一个经验，上帝甲咱讲，忘袂记的，毋忘。咱的万民教，咱所有兄弟姊妹，无论新来，无论是后来，无论是久伫咱教会，咱拢安怎活我做者，奉献互上帝。上帝绝对要替你担当你的一切。你奉献互上帝，活我奉献互上帝，当然替你担当一切，无论你的困难、问题，一切拢免惊。毋忘袂记。你要有信心，毋免惊呀！
无你的身躯拄到什么，你拢免惊，上帝绝对替你保守。当然，咱今日是大讲节的第二个主日，哦，无说我是作为女婢，咱三个来做伙来看来思考，哦。咱就是时间关系，我讲伊咱下晡2点要迄种好，所以无书记安尼列过去吼。咱知影，今日是大讲节诶第二个主日，咱知影，咱每次我甲青年讲啊，你今日做一个基督徒，感觉足 proud 的。安怎讲？你看每一年拢咧，世间人拢为着咱咧庆祝咧。咱做基督徒，今日基督教的文化来到这个世界，咱改善咱的生活品质哦。所以咱今日来到上帝面前，咱学习上帝律例。互你的生活品质愈来愈提升，安尼才对。但是你甲无信的人共款的时阵，无需要讲，咱来教会信耶稣要怎啊？就是你的生活品质愈来愈比人较好，有无？真欢喜，我阁想着，头早安尼看着迄个乌面执事官，佮伫咱中间，伊咧今日足欢喜，看着伊安尼伫咱中间，牧师安尼佮提，真正感谢主个吼。我落咧叫地标地标执事安尼一直甲鼓励啦，望伊会当来。感谢主，望你逐礼拜啊，拢会当来，欢喜来到教会，上帝会甲你祝福吼。OK， 茫袂记，咱也我对11月开始有吼，甚至有10月底啦吼，10月开始，哇，咧到处百货公司啊开始哦，圣诞树啦，有无？你看迄个替咱咧用圣诞树啊，你有看？无信的人啊，哇，为着迄圣诞树啊，吊来吊去，佮吊一个大重的圣诞树，你看卖，咱做基督徒人偌哩。哦，所以无需要爱青年讲哦，你甲你的朋友讲，甲你的朋友讲，哇，圣诞节安怎来？但是你也知啊，你也看圣经啊，无你人甲你问讲啊，圣诞节咱耶稣是啥？我毋知要安怎讲。哦，所以今日牧师就是对这个中间，咱有当爱去看圣经，人甲你问，你敢知影要安怎将这个好的消息报互知影？咱这早期的教会到第4世纪才有开始有圣诞节的庆祝，所以伫咧庆祝以前。大约有3周，大约3礼拜就有味啊。哦，一直到第8世纪，哦，教会就想要统一这个圣诞节的庆祝，还佫有困难，哦，还佫有困难。咱这有人讲圣诞节吼，有诶讲毋是12月25日，咱毋是正月啦，不管，哦，不管是咱毋免去为着日子去啊，斟酒迄个，我甲无信诶。我昨昏去到钢琴要摕迄个钢琴迄个盘啊，迄盘啊，迄上大地一样钉诶哦，因为咱迄个2链诶。上大地啊，迄个就咧甲我问啦，哇，牧师啊，有些人说，圣诞节毋是伫咧25，是伫咧倒位讲春天啦，什么？我讲，迄个日期无要紧，毋免去斟酌迄个日，较要紧是啥？上帝找伊的独生囝，好无？这是一个事实。耶稣是犹太人嘛，这是一个事实，对不对？是全世界，伊的迄个影响全世界，有无？牧师佫一遍咧甲伊讲，伊安尼小可听。我嘛甲讲，啊，你欢迎你有一天来咱教会，所以无说啊，你借着机会，也不时咧甲伊讲你即个第8世纪教会统一圣诞节庆祝，佫有可能，因为啊，有诶教会主张用悔改气氛来等待耶稣诶降临，有诶是主张用欢喜诶气氛来等待，一直到13世纪教会才决定，4礼拜大降节，所以咱大降节大概有4礼拜，最后一周是耶稣降生咧庆祝迄个日子。迄毋则叫做，但是咱今年是哦，拄好最后一个礼拜拄好是啦，圣诞节哦，所以咱拄好5期啦，中间一期是最后吼所点最后一礼拜拄好好，不然以后拢敢若点4期无，4期点了就无，哦，迄是迄个节日的关系啊，拄袂拄，因为咱今年大降节是顶礼拜9分节吼 ，OK， 那就是用悔改心守大降节。用欢喜的心庆祝圣诞节，哦，忘袂记用欢喜的心庆祝圣诞节。牧师爱讲啊，圣诞节来临是大家拢替咱咧欢喜啊，你咩爱忧愁忧头革面，迄是不对的。牧师要甲你讲，你遐样个，你是欢喜的日子，这是咱的日子啊。每一礼拜我嘛甲讲，即摆咱每一礼拜伊甲我牧师复活节、过活节是啥物，伊拢毋知。我复活节你看迄电视有无？嘛，每一年的过活节，迄电视嘛拢有播嘛，有无？伫倒去巴西啊，是讲倒去拢有讲去过活节代志嘛，有无吼？因有当一定一寡资讯，今日你甲电脑甲讲啦，电视甲讲啦，是种个传播，因拢知影，你就甲讲，哦，互伊知影讲，哦，你看基督教是影响全世界，哦，所以，哦，
讲到迄个，我想讲礼拜日，咱今日做礼拜有诶是拜六，有诶是按照例会是伫迄拜六，哦，因为犹太人看第一天啊啦，第一天是安那礼拜日，对礼拜日开始算第一天，啊，所以因讲迄个是迄个主日吼，啊，所以咱望袂咱新教诶人，基督教新教，哦，即个天主教就是叫做旧教，基督教就是新教，啊，咱基督教是对天主教分出来。哦，对，因为马丁路德宗教改革，所以要分出来，叫做新的教，哦，新教，基督教，哦，啊，这个咱就是每一礼拜就是咧用耶稣啊啦，国外日子，哇，每一礼拜咱是耶稣国外日子，不是耶稣死的日子，是耶稣国外日子，所以你来欢欢喜，咱牧师无讲欢欢喜喜，好无？咱是一个有信心就有得救的人，啊，今日是上帝所设立，所以咱就安啦。欢喜快乐，逐时阵嘛来欢喜快乐，来到上帝面前爱欢欢喜，明日即个新的日子，安尼才对。我是不是来讲，安尼才对啦？你得会晓欢欢喜，每一礼拜充满着信心来到上帝面前。哦，啊，所以即个台湾的教会无真重视大降节。哦，你若看一般的教会，有当你去看一般的教会拢无重视。哦，大降节应该有诶，即个有比。那为什么无重要？啊，为什么遮要紧？牧师顶礼拜讲阮就甲咱讲，准备办好势，有无？主耶稣要来临，圣经甲你讲，含囝嘛毋知，含上帝囝嘛毋知，只有天父知，对不对？忽然间，有当时礼拜日来到，有当时拜一来到，拜二、拜三、拜四，忽然间来到。